是个奇怪的地方，蓝的鱼缸叫海洋。这是一个奇怪的地方，红的火就是太阳。这是一个奇怪的地方，春夏秋冬四季不一样。外星人不只是好奇，我们迫不及待寻找答案。就像那些花圃的芬芳，但它不愿意永远绽放。就像龙和羊在追赶，难道它们也爱捉迷藏？什么蜜蜂不会偷懒，尝它亲自酿造的蜜糖。这个奇怪的地方让我充满了想象。不会飞的鸟。好温馨啊！一点都不温馨，哪里温馨啦？啊！看，是他们。小鸟爸爸看起来好凶啊，他是要干什么？不知道，但是肯定不会把小鸟踹下悬崖吧？好残忍啊！小鸟爸爸为什么要这么做？那是他的孩子啊！肯定是一时错手，不是错脚，怎么说都是亲生的嘛。将自己的孩子踹下悬崖2次，还有比这个更残忍的吗？实在是太过分啦！肯定不是亲生的。你不养，我们养。好可爱呀！我们做朋友吧。我叫佳佳，我是阿巴，我是阿玲，你叫什么名字？奇，好名字。根据资料显示，这种鸟叫做信天翁，是最擅长于滑翔的动物之一。那岂不是可以？啊，你以后就留在这里吧，我们养你。我知道了，他以为我们像他那个冒牌老爸一样要踢他。可怜的孩子都被踢傻了。傻孩子，我们不会踢你的，我们会好好对你，不让你受半点伤害。我们的阿奇长大了，是时候让他带着我们一起飞翔啦！阿奇，你准备好了吗？我
好像是骑鸭子多一点吧？可能是我没说清楚，我说的是飞翔，像这样。阿七，看好了，我给你示范一下怎样飞。阿七，到你了！阿七加油！阿七加油！这样喊是没用的，你应该大声的喊：阿七加油！阿七加油！阿七加油！哇，5厘米！阿七好厉害！阿七好厉害！还是5厘米。没办法，我又不会飞，只能教到这里了。我会飞，我来教。这和我们自己站在魔法棒上有什么区别呢？就是啊。我们为什么要像阿七是啊？小鸟就会飞，阿七之所以不会，是因为它飞翔的潜能还没有被激发出来。所以我们就要帮他一把，激发他的潜能。嘿嘿。我不会飞，要是你飞走的话，我就吃不到你啦！哎呀，啦啦啦啦啦啦啦！飞吧，飞吧，飞吧！想不到阿七还有这样的潜能呢！教也教了，潜能也激发了，阿七怎么还是飞不起来呢？说不定阿七根本就不会飞。你看看，有哪只小鸟是不会飞的？也许飞翔是需要练习的，像我用魔法棒飞行一样，要练习很久才能学会的。哈，呜！阿七几乎没怎么练过，所以就不会飞。飞翔是小鸟的本能，看来要出绝招了。嘿嘿，你想干什么？嘿嘿，阿七，现在我就从这里跳下去。你要是不飞下来接住我，以后你都见不着我了。阿玲该不会真的跳下去吧？太危险了！怕什么？有降落伞的吗？原来是这样。阿玲，我来帮你。嘿！佳佳，你干什么？那么紧张干什么？不是说有降落伞的吗？降落伞在这里呢。那阿玲，阿玲，
阿七，这一次真的只有你才能救阿玲了。信天翁先生，你怎么又把阿七踢下去了呀？你终于来救我了，但是好像来不及了。救命啊！我明白了，原来你把阿七踢下悬崖，是为了让他学习飞翔。原来小鸟并不是天生就会飞，是需要后天艰苦练习的呀。我也好想学飞呀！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我不关我的事啊！来吧，有话慢慢说。只要足够用功，学飞有什么难的？前提是你得有双翅膀。It's mine， 是我的。It's mine， 是我的。健康是我的，善良是我的，平安是我的，快乐是我的。爸爸的爱是我的，妈妈的爱是我的，许多的喜悦是我的，许多的光明是我的。很棒的家庭是我的，很棒的品德是我的，很棒的身体是我的，很棒的想法是我的，健康的环境是我的，健康的头脑是我的，健康的合作是我的，健康的态度是我的。如果你也像我，看见什么就欣赏什么，就算是发霉的奶油面包，还是主流的厕所，亲切问候老师长辈，今天心情不错，随时问